Hello， 大家好，我是韩国小泉。今天我想跟你们听的歌曲是电视剧《长安十二时辰》主题曲《清平乐》。这首歌呢，由火箭少年101队员志宁演唱的。여러분이곡을많은분들이추천해주셨는데정말감사드립니다더열심히하겠습니다그리고여러분참고생하셨고요오래기다리셨죠너무깡패팅팅바开始이도입부분그멜로디가되게좋은것같아요정말중국고장시를좀잘느낄수있는그런멜로디인것같아요熙攘繁盛，光耀万里，再也没有比长安城更伟大的城市了。와쓰님목소리되게청하고막네요배경진짜예쁘다확실히그중국고장시가보면은스케일도엄청크고배경도예쁘고중요한건참재밌어보입니다这里是长安，不是每个人的命都一样的。多数男人所说的和所做的都不一样，但愿你不是。不要走，我拦不住。上天生我在这中等之下，就是要我担大任，扶佑大唐百姓。在你棒子之下，哪个王八蛋也救不了长安。张盘。就是劝你别再给朝廷卖命了，过了今夜，你就能堂堂正正的活了。哪里有什么明日，老人，你就认了吧。人没有英雄，只有一个死囚。你是守长安的兵，别让我失望。哦，되게재밌어보인다드라마끝난거야아조금좀많이아쉽네요아쉽게끝나버렸어요제가오늘그찌닝이라님의노래를처음들어봤는데목소리가되게청하고맑았어요그리고무엇보다도나오는제가지금방금본이영상이랑목소리랑너무잘어울렸어요그리고역시중국이참이건되게잘맞는것같아요중국고장시는진짜중국이되게잘맞는것같아요네역시여러분들추천해주신이런노래들은한남도빠짐없이다좋네요정말10개봐서10개다좋은것같아요추천정말감사드리고요今天拍视频到这里了那我们下次见吧끝바이바이